多有半层楼高，拜托帮我们，求求你们了，拜托了。家园残破不堪，大水肆虐后马路疮痍。 真是为了戏剧哀伤，难道这一场雨无处可躲？我现在没有力气可以走了，太快了。 居民被阻隔在封锁线之外，眼看住了30年的家园被冲毁，痛不欲生。居民在大雨中哭到声嘶力竭，却束手无策。连日大雨造成台东太麻里溪溃堤，洪水无情冲垮当地46间房屋，全村500人。